她被誉为东方戴安娜，出身平民却成为欧洲王室历史上第一位亚裔王妃，并且她在丹麦深受百姓的爱戴，人气一度比丹麦女王还要高。可她对爱情有着独特的追求，当王子丈夫变得放荡不羁时，她毅然让这段童话婚姻破碎，带着天价离婚费二婚嫁给了27岁的小鲜肉。但正当所有人都以为人到中年的她会安稳过日子时，她又在8年后高调离婚，而她的理由却让世人佩服得五体投地。她是如何成为丹麦王妃的？她对爱情的追求又到底是什么？今天我们就来了解一下传奇王妃腓特烈堡女伯爵文雅丽。2005年3月23日，一位亚裔血统的丹麦王妃向约阿希姆王子正式提出离婚。该消息震惊了整个欧洲，因为她是丹麦王室近100多年来主动提出离婚的王妃，并且她还带走了天价的离婚费，逼着王子把拥有400年历史的庄园挥泪大甩卖。其中最值得注意的就是，这位王妃的离开并没有让丹麦人民气愤，反而得到了很多歉意和祝福声。丹麦人民纷纷高喊道：“别了，我们最敬爱的王妃。”而这位备受敬仰、差点把丹麦王室搞破产的王妃就是文雅丽。文雅丽出生于中国香港的一个平民家庭，她的父亲是中英混血儿，母亲是法国人，因此她身上有着1/8的中国血统，外表看起来有几分东方含蓄神秘的风韵。文雅丽不仅颜值出众，学业还非常优秀，从小就是其他父母口中的别人家的孩子。中学毕业后，文雅丽离开香港，独自前往奥地利维也纳攻读国际商贸学，随后还在日本东京和英国伦敦进修过几年。这期间她不仅丰富了见识，还熟练掌握了英语、德语、法语、粤语以及日语。在东奔西走的求学生涯结束后，文雅丽回到祖国，开始了自己的事业。她先是在花旗银行做了4年的证券经理人，后来又进入集体管理公司担任销售工作。由于其工作能力很强，她仅花了3年的时间就步步高升为副总经理，成为香港商界的公认女强人。在那时候的文雅丽心中，商场是自己发光发热的地方，没有事情能阻止她赚钱。但她万万没有想到，在29岁的一场晚宴上，一个男人的出现改变了她的人生。1994年，丹麦二王子约阿基姆来到香港一家船务公司实习，在某场晚宴上，约阿基姆对文雅丽一见倾心，并开始疯狂追求。起初，文雅丽并没有因为对方是王子就轻易答应他，而是在一段时间的相处后，觉得约阿基姆很爱自己，这才与他坠入了爱河。一时间，文雅丽与丹麦王子相恋的消息轰动了整个香港，但同时远在欧洲的丹麦女王却不支持这一段感情。一直以来，丹麦王室都只与贵族通婚，甚至连约阿基姆的父亲也曾因为只是小贵族出身而遭到不少非议。文雅丽是平民出身，且比约阿基姆王子还大5岁，这让女王怎么能接受呢？但文雅丽并没有因此放弃，她用实际行动证明了自己配得上王子。文雅丽发挥了自己的语言天赋，仅在300个小时的基础上就熟练掌握了丹麦语，并用丹麦语试图说服丹麦女王。同时，文雅丽还主动放弃了自己的英国国籍，成为丹麦公民，这大大出乎了女王的意料。女王对文雅丽的魄力颇为欣赏，再加上女王想到自己年轻时和丈夫的恋情也曾遭到阻挠，这才将心比心，同意文雅丽成为丹麦的平民王妃。1995年11月18日，约阿基姆与文雅丽在丹麦举行了盛大的婚礼，大约4万的丹麦人争相一睹王妃的风采。这场婚礼也被转播到整个欧洲，承载着数千万人的祝福。婚后，文雅丽为丹麦王室生下了2个王子。按理来说，她大可以母凭子贵，过上锦衣玉食的生活，但文雅丽却没有这么做。她包揽了国家的大小事务，并且还频繁地做社会公益，曾先后出任丹麦红十字会青年团、丹麦视障人士协会、动物基金会等21个组织的监托人。在文雅丽的努力下，丹麦王室素来高冷的形象变得温暖人心，人民慢慢地消除了对王室的隔阂感。丹麦人民对文雅丽称赞有加：“我们不需要一个只会在阳台上挥手的王妃，需要的是一个真正为社会做出贡献的王妃，而文雅丽就是这样一个人。”
在维亚利眼中，自己嫁的不只是丹麦王子，更嫁给了这个国家。他想要为丹麦付出，他觉得这样会换来幸福美满的婚姻，但事实却狠狠地伤了他的心。约阿希姆王子起初对维亚利很好，几乎寸步不离，但后来他逐渐暴露了本性。当维亚利在为丹麦人民谋福利时，他却出现在球场、赛车场和摇滚演唱会上，被媒体调侃为派对王子。当维亚利在辛苦怀孕时，他却夜不归宿，甚至被传出与某女明星有绯闻。在丈夫一系列的言行曝光后，维亚利觉得与其同床异梦，倒不如一刀两断，终于在2005年向约阿基姆提出离婚，结束了这场十年的童话爱情。离婚后，维亚利带着两个小王子搬出去独居，获得每年190万克朗的赡养费，换算成软妹币大概是200万，并且他还得到一座由王子提供的全新房子。据悉，由于丹麦王室手头并不富裕，这些钱差点把王室搞破产。维亚利看中了一座位于哥本哈根的豪宅，价格大概为200万美元。与阿基姆王子为了凑齐这些钱，还把一座400年历史的庄园给卖了。但即便维亚利的离开对王室的经济造成了重创，人民也依旧很尊重他。95%的丹麦百姓认为这件事是约阿基姆王子的过错，他们都祝福维亚利可以找到新的归宿。丹麦女王也宣布册封维亚利为费特列堡女伯爵，并保证其贵族身份不会因为她再婚而失去。由此可见，维亚利在丹麦有多高的地位。在离开王室后，维亚利已经41岁了，但这对他而言才是精彩人生的开始。两年后，一个爆炸性的新闻再次震惊了整个欧洲。维亚利带着两个小王子二婚，嫁给了比自己小14岁的摄影师马丁。而这段婚姻不仅没有受到丹麦王室的干扰，反而被大力支持。在婚礼上，维亚利的两个儿子当起了花童，前夫约阿基姆王子也出席婚礼，献上礼物以及深深的祝福。最让人难以理解的是，婚后的维亚利还带着马丁一起出席丹麦王室的活动，比方说女王的诞辰、登基庆典等。虽然维亚利已经与丹麦王室没有关系，但她就像丹麦公主一样，与王室有着胜似亲情的情谊。婚后，马丁对维亚利非常好，而且还把两个王子视为己出，经常送他们上学、下学，一起参加亲子运动会等。可正当所有人都觉得维亚利找到了真正的爱情，将婚姻马丁白头偕老时，他却以两人价值观不同为由又一次离婚了。那一年维亚利已经51岁了，很多人都不理解维亚利为什么这么做，且不论马丁有多么优秀，年过半百的女人为什么还要为爱情而折腾呢？而维亚利给出的理由让全世界人民心服口服，这不是我追求的人生和爱情，所以我宁愿单身。I think two people are not always meant to be together. You asked me. I think what we have is the next best thing to a happy marriage. And I've always said this, we have a happy divorce. What we have is not something that is forced. It's something that feels really natural to us. It's not because we have...two beautiful children together that we feel we have to make this effort. But, you know, having said that, he's a great friend to me. He means a lot to me. But we shouldn't have been married forever. 这两段失败的婚姻过后，维亚利老了，也累了。他没有再去寻找向往的爱情和婚姻，他把所有的精力都放在了慈善事业以及两个儿子身上。在维亚利的悉心抚养下，大儿子尼古拉不仅学业有成，毕业后还成为一名职业模特，曾给博百利和迪奥都走过台。小儿子菲利克斯也非常帅气，是欧洲无数少女梦寐以求的男神。可能在很多人眼中，维亚利就像翻版的邓文迪，只不过是个靠容貌和运气上位的平民女子。但其实她才是真正的王妃，她还是自己人生中的女王。无论是怒甩丹麦王子，还是51岁再次选择单身，她一直都掌控着自己的人生节奏。她勇于挣脱世俗的枷锁，敢于拥抱真正的爱情，这才是一个独立坚强的女人。她活成了全世界女人都想要的样子。不知道你们如何看待维亚利的爱情呢？
欢迎评论区留下看法。这是大佬大案带，下期节目更精彩，制作不易，欢迎朋友们都别忘了点赞、转发、收藏三连哦。